朋友們，巴西隊輸了，哈蘭德贏了，英格蘭隊從血泊中殺了出來，墨西哥卻被淘汰。世界杯仍然在繼續，感謝您的支持，感謝您的點讚、評論、熱推、分享，感謝您的訂閱。巴西1-2輸給挪威，此時此刻不管你支持誰，但是看到最後內馬爾的淚水，老 K 是真有些感觸。誠然，足球給了他名利，讓他成為天皇巨星，給了內馬爾一切，但每一個熱愛足球的少年心裡永遠裝着對世界杯的夢想。那一刻，我相信內馬爾已經意識到，這是自己最後一次世界杯，甚至是自己最後一場足球賽。過去3年，為了能夠克服傷病，為了能夠出現在這裡，他是不斷的堅持參與各種痛苦難熬的康復周期。這一點，我相信許多有類似經歷的朋友會感同身受。而且內馬爾不是1次2次，他是付出了又重傷又手術，手術之後又是康復周期，周而復始。其實他早已經可以退役，早就賺得夠多了。就像過去巴西鋒線上的前輩們，很少有幾位能将職業生涯保持到他這個歲數的。但我非常確定，他對世界杯的夢想從來沒有一刻淡漠過。而今天在最重要的淘汰賽67分鐘，主教練選擇了信任內馬爾，他也獲得了再次證明自己的機會。但人算不如天算，上場12分鐘以後，目睹了對方的神奇怪物寶貝哈蘭德頭頂腳踢2-0，巴西隊陷入了絕境。此時由於炎熱的天氣，紐約的球場沒有空調，而這幾天北美確實太熱，巴西的隊友們一個都跑不動。光是看哈蘭德第2個進球，停球趟一步再衝上來抽射，兩名巴西中後衛竟然沒有一位能頂得上來的，這完全是因為體力消耗過大，精力也不集中了，腦子裡那根弦已經繃得沒那麼緊了。此時挪威仍然在控球，不停地回傳門將，巴西的队友們都跑不动了，但內馬爾不能接受這樣的失敗。球可以輸，但不能就這樣放棄。在厄德高前場控球的時候，內馬爾從後面凶狠地踢倒了他，就像過去無數次的世界杯比賽上對手凶狠地对待內馬爾自己一模一樣。舊神已死，新神當立。哈蘭德在過去的王內馬爾上場之後，當着他的面頭頂腳踢獨中2元，梅開二度，毀天滅地，魔人布歐摧毀了巴西。個人生涯首次參加的世界杯就打入了7個進球，在歷史上他也是第8位，但比哈蘭德更早完成這個偉業的7位前輩全部都屬於足球的遠古時代，最近的一個都已經是1974年，所以現代足球以來哈蘭德是唯一的一位。現在姆巴佩7個進球，梅西7個進球，哈蘭德7個進球，世界杯第一次出現了同時有3個球員進球7加以上的情況。而比賽還沒有結束，哈蘭德將在1/4決賽面對英格蘭和墨西哥的勝者，姆巴佩將在1/4決賽面對摩洛哥，梅西將在1/8決賽面對埃及。一個80後被90後、00後圍攻，這也是老 K 看過最星光璀璨的一屆大賽，並且自1998年意大利队的维埃里以來，哈蘭德是首位在個人的前4場世界杯都有進球的歐洲球員。所以胜負未定之时，天降神兵，局勢瞬間就反轉了。我不知道吉馬良斯要過多少年才能忘却今天罰丟點球的痛苦，我不知道恩德里克這麼年輕明不明白他今天踢丟了必進單刀球的價值到底有多大。而後防線上，在英超就已經與哈蘭德對位多次的加布里埃爾，今天在最重要的舞台終於是徹底的慘敗。其實過去在英超的對抗，加布里埃爾已經輸掉了16次，這是哈蘭德所有對位的球員當中最多的，並且過去4次在英超面對加布里埃爾，哈蘭德都取得了進球，這樣的神兵真是鎖不住的。老 K 強烈推薦新賽季開始前加布里埃爾買一套鳥山明的七龍珠，看一下最後幾本魔人布歐給全宇宙帶來的絕望，也許看着看着你就釋然了，心裡的陰霾一掃而空，也就不會落下憂鬱症。那麼哈蘭德過去3場世界杯比賽攻入了5個球，過去13場的挪威隊正式比賽他都有进球入賬，但這樣一個神獸老 K 也是看不懂，挪威队一開始就是不用。今天巴西隊的控球率只有 34%， 是巴西队過去世界杯歷史上單場最低的控球率，所以挪威隊掌控着球权，予取予求，但比賽踢了70幾分鐘，挪威队就是不傳中。老 K 都呼籲了那麼多次，傳中呀，這是世界杯呀。還好22歲來自本菲卡的小將希爾德羅普，他是懂球的，全場挪威隊第一次傳中，哈蘭德就直接砸進去了，並且這個進球的慢動作非常值得回味，他完美的符合了老 K 足球哲學，無球跑動就應該先待在對方後衛視野的盲區，然後一個0.1個假動作，再突然超到他身前，
這個球一進，場上所有的人都覺得巴西完了。不僅是因為進球的時間很晚，已經79分鐘，而且安切洛蒂的換人確實瞎搞。他把馬丁內利、拉揚換下去，這是場上最能跑的兩位。然後2個後腰中場換下吉馬良斯，保留了老將卡塞米羅。於是場上的巴西隊陣容十分奇特。替補中場球員25歲的達尼洛桑托斯，老 K 看了幾十年的巴西隊，從來沒有看過技術這麼糙的中場，一上來就丟了好幾次球權。最後輸了比賽之後，他竟然跪在場上閉着眼睛禱告。這樣的人也能進國家隊，巴西算是真的完了。這球都停不好，你踢什麼後腰啊？還有另一個替補打了11分鐘的中場球員埃德松·席爾瓦，哈蘭德進第2個球的時候，他就在旁邊也不頂上去，目送魔人布歐射門進球，真是把球迷都看懵了。你整個比賽一共替補踢了11分鐘，按說不能沒有體力啊，這最後10分鐘了上來還散步，那跟沒體力的球員又有什麼區別呢？就這個埃德松·席爾瓦，曼聯竟然在買。這2天先是羅馬諾說埃德森轉會曼聯的交易其實已經接近完成，但沒有正式官宣，是因為最後一項體檢流程還沒有結束。接着呢，又有一個博主獨家報道說埃德松加盟曼聯的交易已經告吹。緊接着曼聯跟隊記者今天又闢謠說埃德松·席爾瓦加盟曼聯的交易沒有告吹，體檢將在巴西隊世界杯結束後進行。但就這最後10幾分鐘的表現，曼聯球迷直呼能不能退貨啊？據許多意甲亞特蘭大的老球迷都說，這位是真菜，實在菜。老 K 有時候就真不明白了，所謂專業的教練球探，包括老油子安切洛蒂，你平時訓練中不知道他什麼水平嗎？哎，沒什麼好說的，巴西輸不是偶然的。上半場當他們讓出了控球權，專家都想，這是安切洛蒂的戰術，前狼假寐，該以誘敵。下半場巴西就要發威了。下半場開始階段，巴西仍然拿不到球，大家心裡有些發毛。但看到67分鐘，內馬爾、達尼洛、桑托斯、恩德里克突然都換了上來，專家們又在想，這都是安切洛蒂的比賽計劃之內的事。可是，當哈蘭德進了球，大家才發現，這都到了最後最危急的時刻，巴西隊還是壓不上去，搶不到球，球好不容易到了腳下，也沒有辦法完成終結。但客觀講，今天巴西隊其實還是該贏。首先上半場第14分鐘，吉馬良斯的點球都踢不進去。另外就是恩德里克一上來，維尼修斯那外脚背的直塞送的多妙啊！上帝已經給了你一球成名的機會，真正的超級新星這種球是必進的，但給機會不進不中用啊！一上場包括那幾下 first touch 真的技術太糙了。恩德里克唯一的優點就射门力量大，而且不管什麼情況下都敢悶一腳，就給人感覺好像有2把刷子嘛。但最大的缺點呢，就是每次輪到他射门，你总感觉這門是不是摆歪了點兒？所以长得本身就不聰明，球踢的也臭，機會也把握不住。包括對日本那一場打的那2腳門，也是把人都看抑鬱了。就今天那個單刀，隨便左腳踩個單車往右邊一撥，這球就空門必進啊！對你的前輩羅納爾多，這都是標準流程。你沒有這2下子，還說自己是中鋒，憑什麼？1.73米的身高嗎？你就這水平，還想回皇馬打主力中鋒？憑什麼？就憑你拿球從來不傳，必須自己射門，是個大獨逼嗎？所以整個巴西隊唯一敢拿球、敢突破、敢送直塞球制造威脅的，就只剩維尼修斯。今天給恩德里克那個分球，真算是餵到嘴巴裡了。對面挪威的右後衛都已經被維尼修斯打爆了。所以這支巴西隊也就是維尼修斯的表現，配得上進入半決賽，但也錯失了一次絕佳機會。終結能力方面，維尼修斯不是最頂級的。今天巴西隊最可惜的，我覺得庫尼亞點球的安排真應該讓狼王來。而在安切洛蒂的戰術體系裡面，庫尼亞的球權戰術地位相當低，也只打了58分鐘就被換下，犧牲是最大的，待遇一點沒有。可用恩德里克換庫尼亞是安切洛蒂今天第一個大敗筆。還有換下馬丁內利的操作真是看不懂啊！馬丁內利速度奇快，而且今天發揮極好，一個邊鋒放在中間當後腰用，建議阿爾特塔可以好好學一學，並且他的前插仍然能用速度制造最大的威脅。馬丁內利未來還真是具備打前腰的能力。首先他的傳球和視野一直都不錯，也不粘球。過去阿森納許多進球都是由馬丁內利向前的傳球發起的，況且他傳中的質量非常高，帶球推進能力很有特點，屬於特別快。前腰作為一個球隊中軸線第2個進攻點，讓馬丁內利當反擊的持球推進點特別合適。只是處理球的合理性有待提高，下賽季就不妨留在阿森納，阿爾特塔好好培養一下。馬丁內利踢球相當勤奮，他的無球跑動是非常多的，所以安切洛蒂確實是教練界的天才。阿爾特塔用了那麼多年只知道放左路，可安切洛蒂一把他放在前腰，感覺馬丁內利就活了。就這麼一個今天中場非常關鍵的球員，
能快速打反擊，也能嘗試跑出機會，狀態特別好。可安切洛蒂用內馬爾把他換了下去。而另一方面，右邊路19歲的拉揚，就他現在的水平，能在巴西隊打主力，卻把切爾西的若昂佩德羅放着不要，4個字，千古奇冤呀。那麼今天的哈蘭德真的太像超人了，再一次證明了老 K 說過無數次，起高球傳中，起高球傳中。而反觀巴西隊，尤其是下半場的態度，感覺有些對不起身上這身黃衫，真就是一整場都是不緊不慢的，拖拖拉拉的，一點點淘汰賽的緊迫感都看不到，甚至讓你有錯覺，感覺巴西球員好像輸贏都無關緊要一樣。而最後大家看到進球榜姆巴佩、梅西、哈蘭德，嘿，真就覺得梅西在這兒跟這倆搶金靴，真是不可思議呀。而安切洛蒂帶着巴西隊打起了防守反擊，直接的效果竟然讓挪威一群糙哥們都玩起了傳控，甚至到了後面後衛都能帶球上去進攻，屬於是把挪威給踢成了曼城啊。溫水煮青蛙，結果安切洛蒂把自己給煮死了。最主要的就是你打防反可以，但下半場都沒有逼搶，而唯一一個最想贏的人拉菲尼亞又傷了又沒上。拉菲尼亞如果還在，他是有鬥志的，他會不遺餘力的逼搶，就算輸球也不會輸得這麼難看，就這麼簡單。所以巴西現在這幫人放在20年前也許沒幾個能進首發名單的，說穿了還是菜。下半場開場，巴西隊被挪威壓着倒腳踢了20多分鐘，連逼搶都做不到，真的是讓人有些無法直視啊。對了，今天內馬爾在罰點球前一直在跟對方門將碎碎念，也不知道在說啥，而且許多人罰點球前是不敢看門將的，內馬爾就盯着對方的門將看，最後還就偏要進你的門。進了點球之後，內馬爾還多說了幾句，咱也看不懂，但大概的意思是在放狠話，還是在放狠話。所以最後就只有內馬爾一個人在前場逼搶，落日餘暉，回光返照啊。這場球最鬱悶的就是場邊的大羅納爾多，看他那臉上一副便秘的表情，這巴西前鋒浪費的機會，換羅納爾多來，場均2個球都不止。以前是桑巴軍團，現在是烏龜大軍，完全放棄了控球，放棄了中場，也不逼搶，最後等對面幹死了自己才知道急了。所以堂堂巴西王國變成這個樣子，挪威這麼糙這麼爛的中場居然讓挪威隊倒起來，也是神了，真的讓人完全理解不了。你都已經落後了，竟然還不高位逼搶，就讓挪威從從容容在本方的半區控球，推進到弧頂也沒有人貼上去，也沒有人戰術犯規。內馬爾都已經身體廢掉的一個大爺了，還是前鋒，還要到邊線回防。可巴西其他的後衛中場球員就在那看着，離人2米遠，實在鬧不懂，實在看不明白。所以還是足球圈那個鐵律，當巴西頻繁浪費機會的時候，就注定要被懲罰了。賽後，前巴西國家隊的主教練盧森伯格立刻公開批評安切洛蒂，認為他在用人和戰術安排上都犯下了大量的錯誤。盧森伯格說，如果安切洛蒂是一名巴西教練，現在他早就完蛋了。而我們巴西不可能變成歐洲足球，我們需要盤帶，需要用不同的方式踢球。面對實力並不強的挪威，卻整整90分鐘都在防守，這種事情以前在哪裡見過？巴西隊竟然踢得像是害怕挪威一樣。名宿羅馬里奧也同樣怒批，他說球員要承擔責任，主教練同樣也有責任。巴西本場比賽踢得非常糟糕，作為一名巴西人，我感到非常失望。今天發生的一切對我來說令人難以置信，球隊今天踢出來的根本不是我們所認識，也不是我們希望看到的巴西隊。那麼算上今天輸給挪威，巴西隊自02年以後已經連續20年在世界杯淘汰賽遇到歐洲球隊全部失敗。06年輸給法國，10年輸給荷蘭，14年半決賽輸給德國，34名決賽輸給荷蘭，18年輸給比利時，22年點球被克羅地亞淘汰，今年又輸給了挪威，而且特別神奇，每次還都是輸不一樣的歐洲球隊。那麼下一次剩下來的是不是就英格蘭、西班牙或者葡萄牙了？對了，賽前放狠話說挪威贏了我就要去墨西哥划船。對，就是你魯尼。今天看到挪威贏了，魯尼也笑了。主持人問他是不是要兌現諾言了，魯尼說，這話是我說的嗎？沒錯，是我說的，我是個說到做到的男人，但是理查茲說他要陪我一起。但最後安切洛蒂確認他不會辭去巴西國家隊的帥位。他說，我們必須繼續努力，提升自我，挖掘新的思路。我認為這場失利並非終點，而是一個全新週期的開端。但接下來就看美洲杯的啦，如果美洲杯還踢不好，而且場面還這麼醜陋，估計安切洛蒂想留下也已不是他說了算。
現在內馬爾已經宣布正式退出巴西國家隊。在巴西隊出局以後，他的妻子和兒子上前安慰了他。而參加了4屆世界杯，15場9個進球4個助攻。34歲的內馬爾終於告別了我們，但34歲150天，他也成為巴西隊史上世界杯最年長的進球者。內馬爾在4屆世界杯都能取得進球，歷史上也僅次於 C 羅和梅西。可本屆內馬爾的首球竟然是巴西最後的絕唱，令人唏噓呀！真的，看到巴西0-2的時候都不算傷心，但看到內馬爾最後打進點球，是心裡面真有些難受。而巴西隊近10次在世界杯主罰點球，包含點球大戰，卻只罰進了5個球，這其中內馬爾是2罰2中。所以萬一內馬爾上半場那個點球他就在場上，如果是他罰，比賽的結果會不會完全不一樣呢？可惜歷史不能假設，世界杯也不會有如果。救神已死，新神當立，讓我們珍惜最後這幾天的世界杯。即使每一天的每一場比賽都會有我們喜歡的球星又一個要離開了。英格蘭隊3-2戰勝墨西哥，這場球看得老 K 太熱血了，重現了1998年英格蘭大戰阿根廷那最經典的一場比賽幾乎所有的細節。唯一的不同，那一場英格蘭只進了2個，2-2進入點球決戰，被阿根廷淘汰。但今天贝林厄姆一上來就進了2。但是1998年蹦出來個小傻瓜大衛貝克漢姆，一個毫無必要的犯規將西蒙尼踢倒，紅牌被罚下，英格蘭隊被迫10人作戰。今天在2-1的大好形勢下，第54分鐘蹦出来個大傻瓜夸安薩，毫無必要的飞铲加里亞多，經過 VAR 複審被直紅罰下，英格蘭再次被迫10人作戰。這場比賽主教練圖赫爾的神之一手選用戈登首發，戈登的速度實在太快了，快的簡直不可思議。哈里凱恩的头球摆渡，對方門将出擊，似乎要比戈登先一步拿到皮球，但戈登就像穿梭機一樣快，一趟而過，點球。這種時候，哈里凱恩英格蘭的隊長，他發出的點球完美的再現了老 K 一再提的對點球至高無上的要求，你使勁罰，最大力的抽射就往那個死角。所以毫無懸念，3-1 10人作戰的英格蘭領先墨西哥2個球。但誰都沒有想到，短短9分鐘後，還是凱恩在自己禁區竟然踢倒了對方的古鐵雷斯，送了一個點球。過去英超狼隊的狼王勞爾西門尼斯小碎步點球命中，墨西哥2-3英格蘭。然後從69分鐘一直到103分鐘，對，本場比賽實際補時13分鐘。剩下來的英格蘭獅頭猛獅就跟1998年的獅頭猛獅一樣，众志成城，高唱着團結就是力量。他們邁着方步從左移到右，從右移到左，無論對手用什麼花招，大家都不為所動。當一個個的起高球砸向了門前，倫敦上空的鷹防空警報響起，大量的危險都被出擊範圍極大的門將皮克福德單拳擊出。比賽的最後幾十分鐘真的是太好看了。老 K 的兒子 Teenager 逆反心重，專門給弱队加油，所以從始至終就跟我對着幹，一直給墨西哥加油。比賽的最後11打10的墨西哥球員突然有一個腳崴了，應該是痛不欲生，他實在無法堅持，但自己爬了出去，一直就在角球區旁邊接受着場外醫療人員的治療。為了不耽誤最後那一點點自己的隊友進攻的時間，這樣的畫面真的踢過球的人你都會動容的，也讓老 K 想起了06年的世界杯小組賽第3輪，英格蘭2-2踢平瑞典那一場，開賽僅僅51秒鐘，邁克爾·歐文在無對抗的情況下打滑，撕裂了自己右膝的十字韌帶。因為當時球沒有出界，比賽沒有中斷，隊醫不能進場，歐文只能強忍着劇痛，雙手撐地，一點一點爬過邊線，之後擔架入場將他抬走，直接告別了那一屆的世界杯，休養了近1年才復出。那一次大傷也大幅度摧毀了他的速度，從此職業生涯巨幅滑坡。06年世界杯邁克爾·歐文那一個場景也成了世界杯歷史上的名畫。今天這個重度崴腳的墨西哥球員受了傷自己爬出場外，也是世界名畫。可惜當時墨西哥也已經沒有了換人名額，所以最後的最後大家都盡力了，10個打10個。而此時此刻，老 K 以最誠意的心情向巴塞羅那體育總監以及戈登同學本人致以最深的歉意。我願意將本場比賽的最佳球員授給戈登。也許拉什福德確實上限要更高一些，但今天這場球看下來，雖然戈登的技術確實糙，但我們都懂了，戈登確實適合巴薩，2個進球都跟他有關，而且他啟動速度確實太快了。到了巴塞羅那就做功能型的球員，當好一把尖刀就可以了。這就屬於戈登的下限更高，拉什福德上限可能更高，但拉什福德下限太低。
更何況戈登整場比賽防守是真的積極，拼的就像個戰神一樣，從來沒有放棄。當然，如果真的把最佳球員給他，也是對貝林厄姆的不公平。無論今天的進攻、防守，還是拖時間跟對方拼刺刀，貝林厄姆到了最後2分鐘是實在跑不動，走都走不動了。今天英格蘭隊所有的球員除了寬薩都是英雄。上一場英格蘭最危急的時刻，神兵天將哈里凱恩頭頂腳踢進了2。今天的貝林厄姆猶如天神下凡，也是頭頂腳踢，也進了2，而且2分鐘就進了2個球。不得不說，英格蘭足球在現代化戰術抓攻防轉換這一塊是真的高級。特別第2個球太經典了，在皇馬的第1個賽季，貝林厄姆就經常進這種屬於經典的貝林厄姆式的進球。他的後插上得分能力實在太強，就像老 K 上一場說的，貝林厄姆未來職業生涯的模板就應該學 C 羅，進球狂進球就應該是他未來的標籤。作為中場球員，他的缺點是創造性傳球有所不足。但每個人先做好自己最擅長的事儿，活成自己最想要的樣子。像傳球這種事兒，只要你足夠努力，就像哈里凱恩一樣，踢得越久，傳球越妖。還有他今天的柔韌性護球實在太好，太漂亮。持球推進經常有1個打3個的畫面。墨西哥球員普遍偏矮，在貝林厄姆高大的身軀面前是完全没辦法。本質上，哈里凱恩跟貝林厄姆都是大英帝星，不僅是身材好，長得高大，而且柔韌性跟體力都無敵，都屬於既能當前鋒也能當後衛，把握機會能力也強，總是能跑在正確的位置射門。像今天进第2個球的慢動作，大家可以回放很多遍。他並没有在第一時間就插向後點，而是通過自己对比賽的閱讀能力，看到了薩卡擺脫準備傳中的一剎那，才利用了對方後衛的盲區，插向了最該去的最危險的地方。這樣的高級活，如果你不懂球，你是看不懂的。所以過去這1-2年，只是在皇馬傷病比較多，而他的類型跟佩德里、維迪尼亞這種也完全不同。他的防守能力，他的終結能力，同時又能作為支點的前腰，還有很好的持球推進能力。貝林厄姆踢中場不會像佩德里和維迪尼亞那麼精細，但進球能力這麼強的超頂級全能中場，人類足球史上也沒幾個。所以他在俱樂部和國家隊都承擔了大量的持球推進到前場的任務，推進的任務多了，難免就會掉球权。而由於在皇馬第1個賽季進球太多，以至於後來但凡不進球不助攻，就馬上會被球迷們批，而忽略了他在中場的推進、擺脫、控制能力，還有全場的跑動能力。所以這屆世界杯，隨着哈里凱恩的日臻完美和貝林厄姆的橫空出世，大英格蘭真正的雙日凌空，2位大哥同時君臨天下，完全的大場面先生，有進球有防守，一切都很完美。而哈里凱恩今天又有1個助攻1個進球，特別是第2個進球那個助攻，在那個位置哈里凱恩很可能自己打，但是他的無私依然選擇了最穩妥的方式，送出了一腳極高質量的傳球。哈里凱恩的球商永遠都是團隊優先。真的，有時候這些細節讓你感動的都想哭。作為凱恩的球迷、拜仁的球迷、英格蘭的球迷，真的太幸福了。你甚至能看到他剛剛打進了1個點球，就用自己的實力又送給對方1個點球。這樣的同情心在現在英格蘭的紳士裡面已經很罕見了。所以凱恩加上貝林厄姆，他們的相性匹配太好了。一個前鋒冒充前腰，一個前腰又冒充前鋒，這樣的換位換來換去，誰防守誰不懵逼啊？長得還都挺高大，屬於高端版的魔幻2重奏。所以現在這支英格蘭隊，你可以看到後腰賴斯先生當前腰用，中鋒當後腰用，前腰又當中鋒用，甚至今天的凱恩作為中鋒又當邊鋒用，再加上又經常在後防線看到凱恩當中後衛，你會覺得這個球員憂患意識太強，太怕自己的飯碗被別人搶，所以總是搶別人的飯碗，幹別人的活。而安東尼·戈登今天配合貝林厄姆把球斷下來，倒地又把球傳出來，這個進球戈登起碼有1半的功勞。所以即使戈登的技術稍微糙一點，但今天比賽的實際作用比拉什福德大多了。再想想拉什福德在巴塞羅那踢左邊鋒時候的態度、拼搶、跑動，所以這麼一想，巴塞羅那買戈登是實在有些對胃口。今天不止一次看到戈登在對方的禁區逼搶，在自己的禁區防守。拉什福德什麼時候幹過這些活？特別是防守能力這麼強的邊鋒，配上坎塞洛這種進攻能力極強的後衛，哇，絕配呀！屬於最尖的盾，最鈍的矛，主打一個多功能的不務正業。至於23歲的後衛誇安薩，過去在利物浦最大的特點就是踢球經常沒腦子，喜歡亂上身體，喜歡隨意下鏟。今天這一張紅牌，提前讓圖赫爾看穿他的弱點也好。原本穩贏的局被他一個魯莽的鏟球搞成這樣，
真是用一己之力逼出了自己攻防全能型的贝林厄姆，门神形態的皮克福德，覆蓋全場的硬腳蟹凱恩，閃電俠戈登。華安薩唯一的作用就是用血祭自己的方式，燃起了英格蘭隊身上那久已看不見的隊魂。到了最後，每個隊友之間都在互相鼓勵，互相打氣。1998年，英格蘭隊的完美形態就被夸安薩的一張紅牌給幹出來了。說真的，沒有你也看不到咱們英格蘭的眾志成城。就希望你的紅牌停賽能不能多執行幾場，大家就怕圖赫爾後面還讓你上。好，門神皮克福德先生，原諒我前面幾場對你還頗有微詞，總覺得32歲的年齡不顯山不露水，似乎看着總沒有西班牙那幾個門將順眼。但那是我的錯，絕非你之過。每年都有人說你是大英格蘭最弱一環，但好像每次最後都看你當爹。能穩坐這麼多年的一門，靠的就是皮克福德是英格蘭最能承受壓力之人。尤其墨西哥今天有些射門啊，飞機打得那麼高，皮克福德仍然要做個撲救動作，你就覺得他這一場是真的踢嗨了。場上球迷的噪聲越大，皮克福德越興奮，特別是那幾個單拳出擊真的太猛了，英格蘭後衛的腦袋都是嗡嗡的。所以未來但凡覺得自己工作壓力大的朋友，可以看看這場比賽最後10分鐘的皮克福德，他在這種情況下完全體現了自己表演型人格門將的特點。純的攝像機踢法對我們粉絲來說實在是太瀟灑，但如果從專業角度挑刺兒，那依舊是高空球的處理時常不乾淨。好在今天最後還是中規中矩。另外，大米先生賴斯今天英格蘭的第一個進球就是他直接從後場把球運到前场，在一腳非常銷魂的分邊給了薩卡。上一場比賽沒踢完，賴斯就被換下，我們是真捏了一把虛汗，但好在可能是肌肉有些疲勞，問題應該不大。聽說賴斯最近半年是神經痛，不是什麼實質性的傷病，所以今天的比賽就像名宿魯尼說的，這是英格蘭隊歷史上最偉大的勝利之一，我們這次真的有實力奪冠。確實2026年一次，1998年一次，整整28年都沒有見過英格蘭隊有這樣的氣質。图赫爾這個主教練還真是有兩把刷子的。另外，小隊長薩卡，他是近2屆世界杯合計第6位完成了3個進球3個助攻的球員。今天作為邊鋒，他也是完成了1記助攻。薩卡確實不如之前犀利了，看他在邊路帶球，經常一個人吸引2個人的防守，但從來沒辦法突破，總是回傳。雖然有些下滑，但總體表現非常好。屬於身體有些跟不上意識了，很多球都是趟出去，結果發現有些追不上，所以腿筋傷了，這種東西是真的有些惡心。但薩卡的精神屬性依然奇佳，前一秒你還看見他在前面前插接球，後一秒你又看到他跑回底線在防守。過去的九子奪嫡，現在只剩最後的薩卡，有時候真的讓大家想起了斯特林。英格蘭隊似乎每一屆邊路都有這麼一個黑快靈。賽後主教練图赫爾說，我為這支球隊感到自豪，這支球隊從來沒有失去信念。確實說的沒錯，今天的英格蘭被追到2-3之後，完全沒有任何一個球員有明星相，沒有想踢明星球的人，所有人都在拼命的做髒活，都試圖把少一個人的劣勢給填上。下一輪對挪威，凱恩決戰哈蘭德。過去的歷史上從來沒有一個國家隊請的外籍主教練拿到過世界杯冠軍，希望圖赫爾今年能打破這個記錄。好的，英格蘭隊終於今天在單屆世界杯取得了4場勝利，這也是1966年英格蘭奪冠之後再也沒有過的事兒。最關鍵的時刻，圖赫爾換上了身高2.01米的英格蘭後衛丹伯恩，他也就此完成了職業生涯的世界杯首秀。臨危受命，丹伯恩總計觸球了10次，完成了6次解圍，並列全場最高。有意思的是，這也是自1966年有相關的統計以來，世界杯上這麼晚替補上場的球員能夠交出的最多的解圍數據。有了丹伯恩還要什麼馬奎爾？丹伯恩的防空數據在英超比馬奎爾還要強，關鍵是他還會踢邊後衛，所以估計這就是图赫爾選擇他的用意，專業。但是今天在比賽後樂极生悲，在今天慶祝的時候，老隊長亨德森朝着球迷看台走過去，他打算翻越廣告牌，然而就在翻越廣告牌的時候不慎倒地受傷。看現場，他倒地後接受了好幾分鐘的治療，隨後被擔架抬離了現場。照片顯示他當時正在吸氧。後來哈里凱恩說，我覺得亨德森沒事兒，但他的手臂出現了一些情況。當時亨德森摔倒以後，英格蘭眾將立刻迅速圍了上來，查看這名老將的情況。這也充分地體現了現在這支英格蘭隊有多團結。今天在晉級8強以後，球員們和隨隊遠征的英格蘭球迷們在阿茲特克體育場一同唱起了綠洲樂隊的經典歌曲《Wonderwall》。值得一提的是，先前英格蘭隊長哈里凱恩就曾經表示過，
希望綠洲樂隊的這首歌《Wonderwall》能夠成為本屆英格蘭世界杯征程的主題曲，因為他覺得這首歌能夠幫助球隊和球迷建立起特殊的情感聯繫。凱恩今天也賽後談到，場上裁判的許多判罰都對我們不利，但我們英格蘭的遠征球迷簡直太了不起了，他們的支持力度難以置信，我無以言表。那麼凱恩今天在世界杯單場打進了點球，又送了點球，在這個有意思的統計，他是歷史第1人。還有他在世界杯淘汰賽已經打進了6個球，追平了過去英格蘭的名宿萊因克爾。而2-3輸給英格蘭的墨西哥也是自2013年以來第一次在阿茲特克球場輸掉正式比賽。這場球由於被罰下去1個，所以大部分時間英格蘭都在死守，本場的控球率也只有 33.2%， 也是有統計以來英格蘭队世界杯單場控球率最低的一次，並且他們完成了48次解圍，這也是自1990年對陣比利时完成的54次解圍以來世界杯單場比賽中最高值。英格蘭隊也得以歷史第11次晉級了世界杯1/4決賽，僅次於巴西的15次和德國的14次。這樣的少打一人嚴防死守最終成功奏效，英格蘭的小伙子們就仿佛奪了冠一樣激情地慶祝。確實少打一人踢的是太累了，而另一邊傷心的墨西哥球員們也已經付出了所有，心有不甘，許多人都流下了眼淚。但這就是世界杯，這就是淘汰賽的殘酷，大家只能各為其主，拼個你死我活。而墨西哥隊他們已經連續8次都止步於世界杯的1/8決賽階段，堪稱世界杯16郎。但是跟巴拉圭比，巴拉圭收穫了罵聲，墨西哥收穫了掌聲。說句偏頗的話，這應該就是本屆世界杯最精彩的一場比賽了。最後的10幾20分鐘真的看得老 K 都不敢呼吸了。而幸好有皮克福德這樣的大心臟，對面的墨西哥也確實無愧這一場的精彩表現。先是貝林厄姆梅開2度，然後墨西哥扳回1個，然後紅牌，然後點球，然後又點球，最後是英格蘭的死守，墨西哥的猛攻，大家都是眾志成城，大家都在拼命。所以老 K 赛前就預測過，英格蘭的比賽從來都是讓人熱淚盈眶，置之死地而後生，陷之亡地而後存。拿下這一場也算是脫了一層皮。最後事實也證明，在實力面前，墨西哥球迷在半夜搞騷擾那些小動作還是沒有用的。另外還是那句話，今天薩卡第1個助攻就是靠傳中。在世界杯的淘汰賽看了這麼幾十年，這確實是破密集防守最有用的辦法。包括墨西哥3-1的時候，通過起傳中也很快拿到了一粒點球。最後讓我們感謝主教練图赫爾，他是真的有料，讓一向硬仗偏軟的英格蘭是徹底的硬了起來。好，這裡是老 K 足球新聞，一個有溫度的足球頻道。感謝您的點讚、評論、熱推、分享，感謝您的訂閱，讓我們明天再見。